你可要看好了，把五花肉放锅里蒸一蒸，出锅就是一道台湾人从3岁吃到80岁都吃不腻的经典美食。记得点赞收藏，放锅里蒸20分钟，蒸到能用筷子轻松插入，再切成块下锅边炒。我每天分享一个做菜的小技巧，您就点个关注加大拇指吧，方便下次想吃不会做还能找到我。炒至6面焦黄捞出，多余的牛油留着炒青菜，放入砂锅，再加煮好的鹌鹑蛋、泡好的香菇、葱姜八角、盐鸡精、酱油、蚝油，1块冰糖，最后把泡香菇的水倒进去，扣盖炖30分。这样做的卤肉饭真的太香了，孩子都会抢着吃，软烂入味，酱香浓郁，赶快给你家孩子做起来吧。